是何祖麟。来，赶快欢迎我们今天命理老师。首先欢迎黄攸富老师，大家好。接下来欢迎周应景老师，大家好。哦，接下来欢迎艾菲老师，大家好。哎，今天要聊的是七月，农历七月快要到了，我们来聊不可思议的巧合，看你有没有。哦，来，我们来欢迎几位特别来宾。首先欢迎杨登科老师，大家好。哎，接下来欢迎 Yuki。Hello， 大家好。哦，来，接下来欢迎高仁和警官，大家好。哦，讲到令人毛骨悚然的惊悚的巧合，高仁和警官，因为你当警察很多年了，是。我们一般人都不会碰到这些奇怪的事，是。可是你真的都会碰到，所以我们听鬼故事都会讲说啊，人都蒙共你啊，是。但是你都是真的碰到，是。你相信吗？我从不信，到觉得很奇怪，到觉得好像有这回事，到现在完全相信。真的哦，真的。虽然你没有看过鬼，我有看过。我们先来讲今天这个巧合，再来讲鬼。好，高警官说曾经办过一个老农民的案件，是。然后说这个老农民老兵的案件，说有非常恐怖的巧合。首先我讲老农民，就是以前我们退辅会会给一些老兵在台湾单身没有结婚，他会有给他一个小小宿舍。是。那我处理的这个案子是在86年。快要接近年底，双十节前后，那是在罗斯福路的五段六段那边，那边靠近快速道路那边附近那边，以前有一个眷村。罗斯福路五段六段差不多景美啦。对，我就是在景美，那边有个眷村，那个眷村其实那个以前的眷村房子哈，就是黑色的屋顶，那士官长的他可能就是铺了柏油啊。对，好一点的，它可能就是瓦片啊。对对，然后它那个每前面的巷道的距离不大，都一公尺多而已。对，就这样窄窄的，窄窄的。对，走路有时候还要转过来测试一下。这个大概是士官级的。士官级的。而它那个门都是一律都是木头的门。对，没有铁门。是。那木头的门，它都漆上一律全部整排眷村都是一样的颜色。那因为我那一天去处理那个士官长。那个老兵他就是自己一个独居，那我从那个门进去之后，他的里面住宅顶多才十几平大，进去就是一个小餐桌，一个餐桌，他的右边就是一个单人床，单人床的前面就是一个书桌，然后门进去左边就是一个浴室含厨房，小小的一个暗暗的没有很亮的厨房，可是厨房你可以看到上面有一只木头。那个木头，他平常是做腊肉在吊的那个木头哦，哎，就是有一根那个木梁啊，是是，差不多拳头粗一点点，比拳头粗一点点的木梁，他会吊一些香肠、腊肉啊，吊在那边的。是，那我你接到什么报案要去办案？我接到一个老兵上吊，然后因为他是独居，我就先到现场之后，我刚刚讲他的右手边是一张单人床，那棉被折得四四方方，跟豆腐一样啊。都已经退伍几十年了，还是像这样。对对对，然后他的书桌有一封信，他就有一封遗书，他遗书写说他是1949年跟随国民政府来到台湾，可是这一辈子他回不去了，他思念他的爸爸，他思念他的妈妈，然后他一个人在这里，就是没有什么伴，也没结婚，也没结婚，也没小孩。他说他想回去找他，因为他可能有听说他的父亲已经过世了，是，所以他就选择上吊轻生。然后左边我刚刚讲就是一般眷村的一个小浴室跟厨房都在一起，是。然后我就是看他穿着很整齐，他穿着我们那个一个风俗讲要穿七件衣服，不知道哪边的礼我不知道，他穿着西装外套，里面背心毛背心，在衬衫内衣。然后就穿的西装笔挺，烫得很整齐，皮鞋擦得很亮很亮，椅子就倒在那边，他就吊在那个梁上面，那就是很有心整理好要上路了哦，整理很干净。然后我看到那一个场景，又看到那个遗书之后，我就先跟他默默敬个礼。那我等检察官法医来的时候，我上去我直接把他裤子抱起来，由那个殡葬社来帮忙。
绳子没有解开，就是剪刀一剪就剪下来，那我就把他抱着，两个人把他抱着，我从他的那个寝室拿了一个枕头把他垫在上面。那这个房子是不是老兵上吊走了？可是这个老兵走了之后，因为房子不能空着，房子他必须还有另外让老农民还有申请。对啊，房子不是私人的，是国家的。国家的，所以另外一个老农民他是有一点半边中风，也是独居，坐着轮椅，那有一个看护，可是那个看护不像现在24小时的看护，他就是早上到晚上这样而已。是，那那个老农民就搬进来住了。住，因为我刚刚讲第一个案子是我处理的，是，所以我也不在意说啊，这个案子发生过很多事，我没有去经历说，哎，我处理过哪个案子，是过了大约5个多月、6个月，隔年春过年前没多久，过年后，我另外一个学长叫邱坤宝阿宝，他去沿岸去那个眷村，又处理了另外第二件，也是上吊亲生的，可是我没有问他过程，只是知道说，因为他跟我同小队。只知道说他要去处理一件上吊亲生，那我也不经意也没有去问他。到了我要调离开那个单位之前一个多月，我要换到少年警察队去的时候，我又接到一个通报，又是那个眷村，我心里才在开着车，不会吧？应该不至于像我第一次去的那个眷村吧？因为我觉得这个眷村很面熟。后来我就问我的学长，我的学长有去处理过。一件，我说，哎，宝哥，宝哥，你那时候处理的那一件是怎么样上吊的情形？他说啊，就是一个老兵坐着轮椅，然后就上吊在那个梁上面。我说我处理第一件也是上吊在那个梁上面啊，你那个笔录内容可不可以借我看一下？他里面内容写那个看护问他说，为什么这个老兵要上吊之亲生之前都没有征兆吗？看护里面笔录写的哦，他说那边。叫我过去，那边叫我过去。这有些房子就是住起来就是很阴森、很阴凉，感觉好像大热天的，但是你就觉得在里面好像凉凉的，不用吹冷气，觉得很好。但是问题到了冬天，你还是很凉，说还是很不舒服。还有就是很压抑，你会常常住在那里，很压抑、很不准，心里面很不舒服这样子，而且运势很不顺利。那阴气重的话，我们有一些方式可以解决。写的，他说那边叫我过去，那边叫我过去，厨房啊，厨房那边叫我过去，叫我过去。然后看护隔一天来上班的时候，就发现老兵吊在那边。说老兵跟看护讲说那边叫我过去。对，因为当时验尸没有他杀的嫌疑，也是以亲生自杀。第三件，因为我刚刚讲眷村他的房子一有人走了之后搬走了还是离开之后，会有新的老兵又进来。是。所以我说我要调离开那个单位前一个多月，又接到一个也是那个眷村的，我在开着车才在想，不可能吧？怎么可能都会同一个地方？我不相信。可是我自然的就把车一开，停在他旁边的水沟旁边。我一下车我就看到派出所警察，他说学长就是这个地方。我说这里我来过啊。那我一进去里面，我就直接就走到左边了，果然就是一个。也就是绑在那个木梁上面，又是同样一根，又是同样一根木梁，可是绑在同样那根木梁，我现场找就完全都没有找到任何的遗书，什么都没有，因为他自己一个人独居，可是他墙壁上写了三个字，他那个浴室的墙壁上，你等我，一样那根木头，一样那根梁，三个老兵，一年之内吊在那个梁上面，哎呦。那没办法去解释说这个木头上面这根梁，他们吊那个香肠那个梁上面，为什么一年之内同一根梁绑三个人都不认识的？哦，来，周应军老师，哦，来，如果住到阴气比较重的房子，我们知道有很多人呢，其实逼不得已了，能住好房子谁不住啊？对对。可有一些人真的没有办法，可能太穷啊，或者这样一时没有办法，必须要住进去的时候，可以怎么样化解？阴气重的话，有些房子就是住起来就是很阴森、很阴凉，感觉好像大热天的，但是你就觉得在里面好像凉凉的，不用吹冷气，觉得很好。但是问题到了冬天，你还是很凉。
所以还是很不舒服，还有就是很压抑，你会常常住在那里，很压抑，很不准，心里面很不舒服这样子，而且运势很不顺利，常常出去或是跟人家车子的一些碰撞啊什么，这些问题都会产生，那就是表示你这个房子表示阴气太重。那阴气重的话，我们有一些方式可以解决哈，就是比如说你的玄关或是你的客厅，因为应该讲说一定要光亮，亮它其实亮它就是一个阳气，那因为有很多地方不是说一定要阳气特别重，房子如果阳气特别重也不行，它是要阴阳协调，阴要少一点点，阳气要阳要多一点点，我们讲说差不多七三的那个比例，这样子会比较好一点，或是6:4比例也可以，但是5:5比例就会太就是太阴了一点点。好，那如果说像这种状态的话，你可以在玄关就是大门这样，因为大门一定要亮。因为大门一定要亮，如果大门太暗，有的那个公寓或是说对门，你就是大门的地方，因为你的阳台是在你的客厅的后面那边，或是你的那个房间那边，那你进来的时候会很暗。老师，你现在说的是大门的里面吗？对对，大门在里面。那因为你可能电梯或是什么大门都在那边，但是问题是你的阳台是在你的后面，在另外一侧。对啊，你的门口那个地方可能会很暗。那这样子很暗的话，就很容易造成阴气比较重。像这样子的话，你在你的大门的地方用一盏长明灯。所谓的长明灯，它就什么灯都可以，只要就是不把它关掉，我们就称为长明灯，就是把你的门口照亮。再来就是你的玄关。玄关的地方也不要暗暗的啊，就是这样子啊，找一个拖鞋，找一个鞋子，什么都找不到，这也比较不理想。所以玄关的地方也是要有一盏灯，就是玄关或是门口都可以放一盏那个长明灯。还有就是说，你的客厅也尽量能够比较光亮一点，你一进来一定要开灯，那就表示你的客厅太暗了，那也是尽量把它弄一盏长明灯哈，这样子。再来就是你的厨房一定要开火。有的人就是外食嘛，我就是家里从来不开火，因为你不开火本来就是阳，那如果说你不开火，就表示你这个房子也很容易比较阴。那不开火，那我就不会煮，就没有煮东西啊，那没有关系，你就尽量你烧开水也可以，是就是开那个火，找那个煮一个泡面，煮一个水饺嘛，是啊，对对，都可以啊，就是我那个。那个什么开个那个呀滚水就哈，就开水这样子，让你那个火点亮你的火哈，这个就是在厨房用瓦斯来煮你的水，煮水在瓦斯有开就好了哈。是。再来就是客厅的窗帘一定要常开，窗户要常开，气只要不动就很容易忌阴，就是很忌，就是阴气会比较重。所以你最好就是你一天起码开一次的那个窗户，把那个窗帘拉开，白天窗帘就拉开，晚上再把它关起来。那就是说你拉开那个气，或是就是两边的气尽量能够让它对流一下，这样子对流的气才会把那个阴气给扫出去。还有居家一定要明亮，要简洁，要保持干净，因为一个居家如果说很脏，你常常就是啊那个床墙角的地方就很脏，弄灰尘，有时候滴东西，那表示你不是穷，那叫表示你懒，因为怎么老师讲的重点，穷跟懒不一样。对对对，因为有时候我穷，有些人穷也穷得很干净哦。对，我租的房子，但是那个房子的视角上面视角不是只有地上视角，上面视角有时候在上面你就看哇，滴东西，那个蜘蛛网都会结的蛛。你记得那一定要扫干净，所以一定要保持干净。还有就是明亮，不要像那个我去餐厅看人家那个弄那个黑色的那个油漆擦黑色的，看起来非常的酷。不行，家里一定要整洁明亮，你一定要擦，比如说象牙白啦，或是白色、乳白色，不用太白，因为太白有时候也会感觉好像不太舒服，所以你乳白或是象牙白这些白色的，或是说比较浅色的，所以尽量居家要明亮、要整洁、要保持干净，还有家中多宴客，增加人气阳气。怎么讲呢？因为有些人家里哈。哇，那个家100多平，只住一个两个，
那个家就是人太少，屋太大，黑的就好个啊。但是问题就是你会觉得说整个家就是会阳气会比较弱，阴气会比较重，那怎么办呢？偶尔家里可以宴客一下。家里找一些朋友来，这样子的话，整个家里就会比较热络一点。那有的人是，我有三个家，我有三个房子，叫五个房子。我这个房子是在度假用，这个是礼拜六，这个是礼拜天度假用的房子，我都没有去。像这样子的房子一样，就一去的话，赶快把所有的窗户都打开，让它空气对流。那还是一样，偶尔要去那边办一下 party， 办一下那个，就是让你的那个整个人气会比较重。嗯，这样子的话做起来的话，应该会对你的整个房子的感觉会比较好，那就会让你的运势各方面会比较顺畅。哦，谢谢老师。哦，来，老师讲重点哦，穷跟懒不一样哦。对 对, 對。哦，如果家里弄干净、弄整齐。穷也不会穷太久，对对对对，对不对哈？怎么每次来你们家过夜，就会有一个长头发女生来掐我脖子，说叫我不能嫁给你？可是你也知道嘛，年轻人就是怎么样，越阻止就越想嫁，不信邪。结果呢，有一天晚上，她妈妈又做梦了，她妈妈就梦到说，奇怪，怎么我老公的那个汽车修车厂外面就飘过了九颗人头的。超过九颗人头。来来，现在 Yuki， 哎，说你有一个朋友的妈妈，做了一个奇怪的梦。对。这奇怪的梦，小时候就梦就算了，但是后来这个梦，后来就发生了怪怪的事。你知道有时候我们每个人几乎都会做梦，可是真的梦到那种很不安的梦的时候，我们有时候很难去理解这个梦是不是有一个预告说即将发生什么事，那你就会心里面会忐忑不安嘛。对，那我这个朋友呢，因为他从小就是给阿嬷带大的，所以呢我们印象当中都常听到说他会讲到阿嬷啦，讲到妈妈，他很少听到他讲到什么爸爸啊什么的。后来才知道说，原来他爸在他小时候还有他姐呢就已经在一场车祸里面就是过世了。对啊，那我们后来才了解说，原来他爸爸跟他姐姐那一场车祸过世，其实前面有一些些的征兆，只是呢你知道吗，人就是这样，就是你知道那个征兆是事先提醒，可是你很难去阻止这样的一个劫难发生。那我这个朋友他妈妈就是在跟他爸爸结婚之前，那时候男女朋友在交往嘛，那交往就是偶尔会到男方家过夜，那他就说呢，他妈妈其实有那种灵异体质。对啊，可是呢在几次去男方家过夜的那个晚上呢，他都会梦到一个长头发的女生来掐他的脖子，然后跟他讲说你不可以嫁给谁谁谁，这样那个谁谁谁就是他爸爸。那你知道他妈妈就觉得很奇怪，就是怎么每次来你们家过夜，就会有一个长头发女生来掐我脖子，说叫我不能嫁给你。可是你也知道嘛，年轻人就是怎么样，越阻止就越想嫁，不信邪。对，不信邪。所以呢，因为他妈妈跟他爸感情其实也还不错啦，后来真的顺利就结婚，然后呢就嫁到了夫家嘛。可是呢，你知道我朋友他就形容说，其实他爸爸是一个很飘飘的男猪汉。对，自己开那种就是汽车修车厂，然后很飘飘，朋友很多，所以只要是朋友修就有没有，就会出去喝个酒啊，聊个天啊，打个牌什么的。结果呢，有一天晚上，他妈妈又做梦了。他妈妈就梦到说，奇怪，怎么我老公的那个汽车修车厂外面就飘过了九颗人头，这样。飘过九颗人头。而且他说那种感觉，梦里面你会觉得说那个不是人头，那个就是很像就是鬼头那种感觉，就是有九颗的头从他们家的那个汽车修车厂这样飘过去。也太具象了吧。对，可是你看一般人如果做这个梦醒来会不会害怕？对啊，会害怕嘛，心里面会忐忑不安啊。可是呢我朋友就跟他婆婆讲，他婆婆就说啊，放心啦，这个叫做拢住回头啦，齁，我这个儿子呢经飘飘，但是要拢住回头了，会顾家的啦，就意思说比较不会那么的
去外面啊，爬爬照，爬爬照或什么的。可是这个不安的情况就一直放在他妈妈的心里面，就想不到说这个梦大概梦了七天之后哦，有一天，我朋友就说他爸要出门，因为又有朋友休休。可是呢，他妈妈就是因为有梦到这个梦，所以他想要阻止他老公，就说你可不可以不要出去？这托你不去参加不会怎么样啊？可是呢，他老公就是很重朋友嘛，他就觉得说啊，朋友很久没约了，那还是要出去一趟啦。好，那坚持要出去就算了。那时候呢，就是我朋友他姐姐，好，就跟着爸爸就吵着说要跟爸爸出门。就硬要跟爸爸出门，所以后来就是我朋友他爸爸就带着他的这个大女儿就一起出门了。结果他们后来你知道就是在高速公路上面就发生车祸，而且呢那个车祸其实也有点离奇啦。嗯，我朋友他爸就开车载他女儿嘛，然后呢在高速公路上面就撞到前面的油罐车，所以一撞下去不就爆炸吗？然后爆炸因为又是高速公路上面，所以就有造成后面的那个连环车祸。嗯，所以你知道那一场的那个车祸很严重，当场就是除了我朋友他爸他姐姐之外，还有其他七个人都在那一场车祸里面就过世。哦，七个加两个，总共几个？九个，就跟他梦里面那个九颗头飘过去那个数字是一模一样的。嗯，所以就。这件事情就是让他妈妈其实也觉得很遗憾啦，因为第一个没办法阻止她老公出门，第二个就是说，在嫁之前就好像有个女鬼在掐她的脖子，一直警告她，然后之后她老公又真的出了车祸的这样一个意外，所以她也很难理解说到底是因为那个女鬼要把她老公抓走还是怎么样，所以到现在就还是个谜。可是至少说她梦到那个可怕的梦境，跟她老公后来带着大女儿然后车祸过世的那样的一个九个人去世的那个巧合是都是符合在一起的。哦，来来来，要注意一下，问一下艾菲尔老师，哪些星座的人下半年，现在已经下半年了，下半年要小心有意外之灾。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星座的图版哦，下半年要小心意外之灾的星座哦。那么请观众朋友参考一下你的太阳星座还有上升星座。那么在这个图版里面，它是一个预先的一个提醒跟叮咛啊。那么如果有上榜的粉丝朋友呢或观众朋友，你就要注意一下你在下半年要避免这些事情啊，也许呢能够度过这个劫难也不一定啊。首先我们来看第三名上榜的太阳跟上升星座，如果是落在射手座的朋友啊，那我们现场来宾呢有我们的高警官啊，太阳跟上升星座都是射手座。那么射手座在下半年要小心哪一些的意外之灾呢？我们来看一下啊，会有一些莫名的感染或者是说意外生病的现象啊。因为大家都知道现在呢仍然是疫情比较重的这个时刻啊，那么大家如果说平常上班或者是说居家团聚啊，仍然要注意这个健康方面的这个风险啊。那么在下半年的射手座的朋友呢，他比较会是有一些身体发烧或者是说意外感染到一些这种流行性疾病的问题啊，那么这个现象呢必须要特别的注意。如果是说过去你身体上面有一些痼疾或者说身体上面有一些发炎现象的话，仍然是要在下半年啊做一个持续的追踪。那么如果说你是一个健康宝宝的话，那么下半年就建议你啊仍然是政府有规定的一些人潮容易聚集的地方，或者是说去一些户外的餐厅或用餐，或者是到一些游乐场所的话，建议还是不要有一些群聚的现象，免得呢莫名的感染或者是意外的生病啊。这给射手座朋友做提醒哦。再来看第二名的朋友，下半年要注意的意外之灾哦，是太阳跟上升星座。如果是狮子座的朋友啊，那么狮子座的朋友要注意下半年的哪一些的意外风险呢？它是属于忌高跟怕水哦，要注意血光之灾啊。那么整体来讲，就是说我们在下半年的期间啊，现在呢大家是三级变二级，很多人都想出去旅行。那么呢现在又是夏天的这个尾巴哦，秋天的这个前面啊，那么大家在这个时间很想要去爬山，或者是说想要去水边玩水哦。那么在这个时间呢，对狮子座朋友他是属于忌高怕水啊。就是说建议山上不要去，水边不要去啊。水边当然是会有一些这种意外啊，海边啊，或者是溪边啊，或者是说突然的强降雨啊，都会造成一些可能的一些损害啊。那么对狮子座朋友，那么高的地方就是说你去爬山
好，比如说你说你爬山不要去，但是在居家，如果说你要换灯泡这样的一个爬高的行为啊，你也要小心。是哦，因为它有可能会有一些意外跌倒啊，或造成扭伤，手脚啊的意外风险啊，这个部分是提醒我们狮子座朋友啊。哦。再看第一名的朋友，太阳跟上升，因为要学好东西哈，学这个要就抓。哦。要发誓，为什么呢？嘿。要学这个东西，你要学好的东西。一定要发誓，对。啊，要发什么誓？因为哈，就是孤贫觉醒，让你挑一样。好，孤独，贫穷，贫穷，绝子绝孙，绝子绝孙。刑就是刑法被关嘛，刑罚被关。第一名的朋友，太阳跟上升星座，这最要小心的啊，是摩羯座的朋友。哎呦，摩羯很小心的人呢，是已经很小心的，但是还是要注意别人造成你的意外风险啊。他是行车要注意，要注意车关的问题了哈。因为摩羯座在下半年呢，他会有一些伤到手脚的问题啊。那么对摩羯座的朋友来讲，伤到手脚最有可能就是一些行车的问题。比如说你自己很小心了，你走路也走斑马线，但是呢没有办法阻止别人的一些这种风险性的这个开车或者是说危险的驾驶啊。所以呢提醒摩羯座的朋友呢，你就是早晚的时候就尽量不要出门了，尤其在农历七月期间啊，尽量还是安全为主。那么有上榜的朋友，十二手座、狮子座、摩羯座，下半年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谢谢老师的提醒。好，来，接下来我们这边问一下杨登科老师。是，杨老师，您做命理这一行做了多少年？三十多年。三十多年。哦，说你们命这个命理这是一个很古老的行业哈，然后又很神秘，说。你有一个同行，因为犯了禁忌，他犯了禁忌，所以就发生了很恐怖的事。是，你们做这行有什么禁忌啊？因为其实做我们这个行业有比较专业在胡啊的部分，当中胡啊神，胡啊啊啊！老师，我们是命理，但是我们就不是胡啊这一卦了。我是。哦，老师你会？哦，老师你会胡啊？胡啊神，那胡啊神有什么禁忌吗？这个是这样的哈。因为要学好东西哈，学这个要就抓，哦，要发誓，为什么呢？这个菜刀哈可以做出好吃的菜，也可以杀人变成凶器，是，所以这个胡啊很厉害，是，所以要学这个东西，你要学好的东西，一定要发誓，对，那要发什么誓？因为哈就是孤贫觉醒，让你挑一样，好，孤独。贫穷，贫穷，绝子绝孙，绝子绝孙，刑就是刑法被关嘛，刑罚被关。同业里面我知道有一个就是他选什么，选那个绝，就是绝子绝孙。哦，很难选呢。啊，结果他因为那个功夫学得很好，所以我就开始有赚钱，但是他开始有变调了，那有赚了钱，他也娶妻生子的嘛，而且那个儿子还蛮优秀的，那但是在这个过程之后，他就开始变调了，开始对这个财跟色有走调了。哦，对呀，犯错了。人一旦有了就忍不住了。然后结果他这个儿子生出来就是一个，就等于是他的孙子，就是有点智障。哦，孙子哦，有点孙子有点智障。然后呢，这个孙子呢？他有那个暴力倾向，哦，有一些会，就是如果出去的话会打人，哦啊，变成说，这个事情他犯了错之后，已经给他警告了，说你孙子已经这样子了，他还是继续的做，就后来变成这样，在一场车祸中，他的儿子哈跟媳妇两个人就死掉了，哦，在一场意外死掉了，是不是只有剩下一个孙子？那这个孙子怕说他去外面都会给人家骚扰或者打人家，所以就把经常的把他关在家里面的房间，是以防他出去对人家做出骚扰嘛。那因为他的这个孙子，然后一直关在家里，就把那个门破坏了，结果自己又跑出去外面，结果又车祸死掉了。你看这个就印证他
绝子绝孙，好，就是说他不可以犯错，你犯了错就会遭天谴。哦，啊，他的天谴就是绝子绝孙，因为那是他发誓的。哦，我要学这个好功夫，我要发誓，我功夫要用在好的地方。对，我要发誓说，我如果用在不好的地方，对，我就会出一样事。对，然后这个是要自己选。像我的话是这样的哈，有时候这个裤子新的有没有？我会故意先给它剪一个小洞，然后再稍微缝一下。穿破衣的。你会买新裤子，那哪里 剪一个小洞、欸？里面看不到的地方，故意把它剪开。哦，口袋剪一个小破洞，它就变旧了。再缝起来。再缝起来。对。哦，就是让自己好像活得很不完美，就等于是说啊，万一我不小心犯错了哈，我就先试，先有破的。破的意象呢？阿娜买新房子嘞，表情卡卡。那个是穿破衣的，登记登记老婆的。哦，登记老婆的。哦，黄永福老师，哪些生肖命格的人哈，行善积德会有好福报？我想所有人都一样。所有人都是，你只要行善积德做好事，应该就有福报了。哦，应该不限定于在哪个生肖。但是我今天还是举了三个生肖，是说这是个三个生肖特别菩萨保佑，它呢特别有力，哦，特别明显。哦，因为我们讲到福报，福报嘛，一定要讲到是佛教嘛，一定跟佛教有关。是。好，我现在就列出这三项来，这三个生肖。第一个生肖呢，就是好善施乐施，福星高照。我当然直接就表示他的意思，做好事就有好报。那这是什么生肖呢？第一个我列出的是属龙的朋友。那属龙我们一般来讲，他最有佛性哦。那个我们的佛只要一点，这个龙呢，他就能够马上就能够接受，就马上就懂。所以很多的菩萨、很多的神仙，他的坐骑就是龙，就是因为龙跟佛特别有缘。那么这个龙呢，它是什么？菩萨保佑的呢？他的守护神是。普贤菩萨守护，普贤菩萨。那普贤菩萨他是释迦牟尼里面呢帮助他弘法的一个很有名的菩萨，哦，他特别会去教化人家，教人家你要怎么去做善事，你不要去做坏事。做了好事之后呢，自然普贤菩萨呢就会保佑他，啊，保佑他的幸福啦，保佑他的家人健康啦，保佑他长寿。哦，那我在这里再特别提到，如果是属龙呢，尤其是三月、七月、十一月生的。这三个月其实它是三合啦，最重要的是三月，农历的三月也叫龙月，也就是龙年又龙月生，龙年龙月生叫做双龙出海，所以表示呢，他这种做善事呢，行善积德呢，做的格局更大，会帮助更多更多的人。好，这第一个是属龙的生肖。好，第二个呢是进善退恶，后福无量。那这是什么生肖呢？这是我举猴子的生肖。那猴子生肖呢，在我们的这个《大唐西域记》里面也有提到，就是说我们那个菩萨不是盘腿坐吗？是，这盘腿坐它是从猴子学过来的。欸，另外呢，我们所《西游记》里面那个孙悟空的故事，也是讲说猴子跟佛特别有缘，特别有缘，缘分特别强。是，那它是属于什么那个菩萨保佑的呢？它是大日如来守护。大日如来呢，是密宗密教里面最高的神尊，是他就像日太阳一样嘛，佛光普照，照给所有的这个信徒，所有的相信的人，让他去做好事，不要做坏事，然后呢会得到福报，哦，得到感情啦、家人的各种的福报。那特别又提出来，如果是属猴的呢，是七、十一、三月生，这三个月也是。三合，但是我重点是七月，因为七月也叫猴月，是猴年又猴月生，叫代代封侯，表示他这做善事得福报呢，是一代一代一直留下来，所以这个属猴的也特别明显，他这能够得到好报。好，最后呢，我可以列入第三个生肖，遇到了金钱方面的危难，或者是说金钱上面卡关的时候啊，能够受到这个守护星或跟守护神的庇佑，能够有吉星来庇护你啊。比如说你缺钱的时候，哎，刚好你接到了一个工作，或者是说你遇到了一个这个债务上的危机的时候，哎，刚好对方良心发现啊，还你钱。
三个生肖呢是积善成德，福寿绵绵。那这是什么生肖呢？是属兔的生肖。那属兔呢，在《大唐西域记》里面有讲到兔子跟佛教的关系，就是说兔子它愿意舍身自己跳入火坑，然后奉养给菩萨。哦，当然这是一个心意啦，真的他不菩萨不会吃兔肉了哈，只是他一个心意，他就说他能够非常的善良，兔子很善良，他能够帮助人家，能够考虑到人家的立场。嗯，那他是什么菩萨保佑的呢？他是文殊菩萨保佑。文殊知道他是那个释迦牟尼的大弟子嘛，非常有智慧，文殊嘛，特别有智慧，去考虑要如何去帮助人家，哦，让人家奋勇。做了更努力的去做，更努力的去做。好，那他一样的，他有什么月呢？二六十月，这三个月呢，他是彼此是相三合的。最重要是二月，二月呢就是兔月，也就是说兔年又兔月生的呢，这个力量特别强。兔年呢，在我们在十二地支里面叫做卯，哦，也就是说兔就是卯吉卯吉，那个两个兔呢就卯吉跟卯吉。意思说得到的福报特别多，尤其是钱财方面，他的福报。当然，你首先你先要助人家，仗义疏财，你帮助人家，你得到的福报特别特别多。好，我再强调，十二生肖只要你行善积德，多有得好好福报。那我举了这三个生肖是力量特别强的、特别明显的这三个生肖。那我想人人都应该都可以做得到。说到这个算命跟风水哈，冥冥中有不可思议的指引。讲到现在全世界疫情，我们都在看什么印度神童啊，或者是哪边有什么国家有什么瞎眼的阿婆啦，对不对哈？其实我们自己本身就有很多高人，对不对？我们这边问一下高警官，说你曾经遇过一位算命的阿伯啊，讲伊讲的代志哦，都会预言成真哦。我在民国七十七年，在中山分局的一个派出所。那是我们的辖区管行天宫、滨江果菜市场，还有建国北路殡仪馆。那因为滨江果菜市场很多卖水果，卖一些蔬菜。那我们很多勤务必须要去开单，开单，就是违停啦，或者占地方，是不是？那个时候我七十七年，我才二十三岁左右嘛。那二十二三岁，那个阿婆走来，然后警察先生，我要交红单。哦，我说你要交啥红单？然后我儿子啊。在恁家迄个市场吼，啊卖水果，互恁开单，啊我要来个代缴，因为以前我们警察可以代收罚单，那我就走出来的时候，那个阿伯就跟我讲，指着我了，嗯，警察先生，我跟你讲哦，嗯，你唔好食牛吧，讲你，哎，讲我唔好食牛吧，我心里在想，那你这阿伯是在讲啥？以前在保安大队在巡逻。就是固定台北火车站后面那个牛肉，牛半斤半肉，卡嘴嘛好的，啊，我就唔好食牛吧。我说好好好好，伊讲，甲你讲正经的哦，你唔好食牛吧，你有三个某。我都还袂娶某，女朋友都还无，那三个某。听一听，我想说他是不是被开罚单，然后就跟你这样讲，让你心里擦擦啊，不高兴这样。嗯。不吃牛肉就会有三个。他喜欢有吃牛肉有三个了，我也不知道。他有教我一个秘诀。嗯。他有教我了、啊、我当时听起来你是一个小阿伯啊、嗯、他说你去找三张球啊，找三棵树很老很老的树、嗯、看到那个树抱着他说我爱你，你是我阿婆。我现在在这边走，找三棵很老的树、啊、抱着他说我爱你、哎、我说你问我我爱你、啊、你是我老婆、啊、这个好听一听、啊、我就顶个头，我说谢谢、啊、谢谢、啊、谢谢指教，我就没有当一回事了。那因为那是民国七十七年，隔了两年我调同一条民权东路上的另外一个派出所，在吉林路那附近的一个派出所。嗯嗯嗯，对。那有一天，我的一个副主管，大我二十几岁，说来来来，我带你来我一个朋友呀。哦，反正就隔旁边走路，转角口是麦当劳，旁边就是一个雅茶大饭店嘛。嗯嗯。啊，走过去那边，哎，奇怪，搭电梯到五楼，四楼还五楼忘记了，就看到一个阿伯啊。过了几年了，我都过了好几年，我忘记几年了。事实上是几年，我真的也没有在意到，就看到一个阿伯啊，有一点面熟，可是我只觉得面熟，但是我想不起来在哪见过他。嗯，然后哎，笑脸呢，你那面熟面熟，我哎阿伯你嘛面熟面熟。哦，他看到你打招呼了。哎，对对对，你那天便服？对，我便服啊，我长官带我去的嘛。嗯，阿姨就讲啊，你贵姓？我姓高，啊。
我讲吼，我那个长官就说，你有什么问题？讲我无什么问题啊。然后你那时候我刚结婚没多久，新婚没多久，我才刚生了一个小孩没多久。我是说我住木栅，我有八个兄弟姐妹，我妈妈生了八个兄弟姐妹。他说不对，你妈妈生十个小孩，我听你的讲。我说我妈妈生几个小孩，我会不知道，我是排行老八，我妈妈生四个男生，四个女生。我说我妈妈自己几个小孩，我怎么会不知道？因为你妈妈生十个小孩，五个男生，五个女生，我就不理他。以后那你阿公外面还有生小孩？我说啊，我阿公外面有生小孩。哎，我是。后来我就回家，因为想说这个问题放在心里，哎，也是要问一下。我有一天我就跟我妈妈聊天，我说妈，哎，我碰到一个人跟我讲吼，我有十个兄弟姐妹啊。啊，是真的啊，假的？啊，我妈妈说，谁跟你讲？我上班上班的地方，一个跟我讲的，说我有十个兄弟姐妹，五个男生，五个女生。我妈妈才跟我讲说，对。我妈妈说，那你爸爸知道吗？我爸不是、啊，因为跟我爸爸同一起生的嘛。他说我有一个最大的一个姐姐，哦，两三岁的时候发烧打一针就死掉了，哦，早夭，哦。那我还有另外一个哥哥，龙凤胎。也是三四岁的时候感冒一针打下去就死掉了。哦，以前那个时代，所以那个时候我还没出生啊，因为我根本就不知道这些事。我只懂事之后，我只知道我上面有四个姐姐，三个哥哥，所以我一直觉得说我八个兄弟姐妹，所以我现在才知道，哦，原来我有十个兄弟姐妹。那我又没多久，没几天，我又问我爸爸，爸爸，阿公外口讲有生囝是真的假的？我爸爸眼睛本来比我小，瞪得出来很大。谁跟你去向人讲？我讲阿婆阿头人家讲，伊讲，这唔好讲，这讲落去传落歹听。我才知道我爷爷真的外面有生小孩啊，有小三啊，有小三小四啊，啊是都有帮他生小孩啊。哦，我因为我爸爸带我去他家的时候，都叫他阿伯，我说阿伯，这家里怎么会有这个阿伯？可是这个阿伯真的长得很像我家的人啊。然后我那个长官就说，包括传你来给去拜。我在去第二次的时候，那阿伯说我了，指着我，你好见识爱注意了，见识的，见识，见识要注意，见识爱注意啊！我下面个见识爱注意，我咱人十月，我是农历十月生的嘛，我啊下面什么叫见识爱注意？用十岁、二十岁、三十岁、四十岁、五十岁这样的。哦，啊，我就去想，哎，我二十岁，我在士林分局。骑着摩托车摔断手，摔伤了头，二十岁。哎，我三十岁还好啊。我一看一想，哎，我三十岁，我爸爸妈妈同一年过世走掉了。啊，是哦。我四十岁，开刀也差点死掉。当警察的时候，我五十岁，急性胰脏炎住医院，你差点死掉。他一讲，我现在一直想说，哎，好像是真的这样子。然后我一直想说，找三棵大树看有没有，因为我已经离婚过。啊，对呀、啊。他因为我一直记得说他说我有三个老婆啊，三个老婆，对啊，结果几个了？两个啊，目前是有两个了，没有娶了两个，就是两个老婆啊。我想怎么也不可能会有三个老婆啊，可能未来还有一个了。可是因为那个阿伯啊，跟我讲话的就是很笑嘻嘻的，他也没有收我一毛钱，也没有收我任何一分钱，他连我叫什么名字只知道我姓高，他也不知道我生辰八字，什么都不知道。他只有手，我这手在让他摸摸，这样摸一摸而已。我看他眼睛要看也看不到，因为他眼睛就是一看就是很老花。因为我在看到他的时候，那是他一定七八十岁。你看那个时候民国七十几年到现在三十几年，他现在一百多岁了。所以我是觉得说，他那时候跟我讲的话，我真的都是一个不经意。然后我回想起来，哎，真的是都有发生过，之后发生过。那你离六十还多久？哇，离六十，哇，还有。好像没几年了。那你还有在吃牛肉吗？我不吃牛肉了，但是有时候偷吃牛肉汤。哦，要注意，要注意。哦，讲到这种奇人异事哈，下次我们老师应该都有很多故事，对不对？哦，我们老师也来讲一讲。我们这边先来问一下艾菲老师，哪些星座的人哈，总是能够逢凶化吉？
那么请观众朋友还有来宾来参考一下太阳跟上升星座。那么如果有上榜的星座朋友，一定是你的星座的个性，或者说你的星座受到这个行运当中的这个行星守护星的这个影响，让你能够在危难当中逢凶化吉。首先我们来看第三名上榜的太阳跟上升星座，如果是金牛座的朋友的话，总是能够逢凶化吉，他是受到吉星来庇佑，能够遇难成祥，因为金牛座的守护星是金星，那么金星在希腊神话里面呢，它代表的是维纳斯，是一个女神，是一个美丽的神，也是财富之神，所以金牛座如果是说遇到了金钱方面的危难，或者是说金钱上面卡关的时候，能够受到这个守护星跟守护神的庇佑，能够有吉星来庇护你，比如说你缺钱的时候，刚好你接到了一个工作，或者是说你遇到了一个这个债务上的危机的时候，刚好对方良心发现，还你钱。所以呢，金牛座的朋友在吉星庇佑的状况当中，能够遇凶这个化吉，能够逢凶化吉，遇难成祥，那么本身呢，金星它也代表是一种比较脾气温和，以及就是说你的个性上面待人处事都会比较有分寸，所以呢，你本身的修养跟修为比较能够跟人家做朋友，不会伤到别人的时候，那自然也比较少危害跟危难之事发生。再来看第二名的朋友，太阳跟上升，这个景造就了附近成为台湾双胞胎最多的一个村庄。哦，它有一个重点，就是说我们在地理风水讲的这个，人家讲的这个先天水管丁，后天水管财。所以丁人丁要旺，就是要丁水，丁水了哈。所以在这里出了什么呢？有双胞胎，有三胞胎。再看第二名的朋友，太阳跟上升星座，如果是射手座的朋友，我们的这个高警官的太阳星座跟上升星座就是射手座。那么射手座为什么能够这个逢凶化吉，我们来看一下，是属于福大命大，而且呢好运相伴，因为那个射手座的这个守护星呢是木星，那么木星呢在希腊神话里面它代表的是一个宙斯，那么宙斯就是这个希腊神话里面的这个神的王，所以整体来讲呢，这个射手座的朋友，你本身在命格里面就是属于福大命大的一个特质，而且呢，你遇到一些危难的事情，其实呢，有上天的神再来庇护你，所以呢，你只要多做善事，不要为非作歹，基本上危难的事情遇到你都自然会退散，所以整体来讲也是属于能够逢凶化吉的一个星座。再来看第一名的朋友，太阳跟上升星座，如果是这个星座处女座，能够逢凶化吉，什么原因？我们来看一下，处女座它本身是个性当中是警觉性比较高，如果是说你故意要去往这个危害的地方去走，或者说一个危险的地方你硬要去闯，那当然也会发生危害之事。但是我们处女座朋友，他是属于本身比较警觉性，而且呢，他也比较会有一种危险意识，比如说水边呢，他就尽量少去；海边呢，他也少去；台风天呢，他也不会去一些很有危险的一些溪边啊，或者是说到户外去踏水，有可能会有触电的问题，等于说这个处女座是个性上面的这个警觉性高，他会能够预防危险，所以有上榜的朋友，金牛座、射手座以及处女座的朋友，都是属于能够逢凶化吉的星座，给大家做参考。哦，谢谢老师提醒。哦，来这边问一下 Yuki， 说你妈妈对本身偏财运很好，对，所以有过很多不可思议的巧合。对对对，尤其呢就是。你知道台湾早期不是很流行什么六合彩呀、大家乐嘛、千牌啊、妈妈乐啊什么？对对对对对。那我小时候印象超深刻，因为其实大概是在三十多年前，那时候台湾正流行六合彩啊、大家乐。那时候我才国小，那我对我爸的印象他就是很爱俩白。然后他很爱俩白，就是他都会去算说什么样的数字，然后这一期会不会开出来，所以呢我从小到大对我爸的印象就是呢他就会有一张纸，然后上面都会画满了格子，你看就像这样就画满了格子，然后上面会有各种不同的号码，这都是他自己抓出来的牌，都号码都是自己乱想的，是不是？
就是因为那个六合彩大乐他们会有一个固定的那些数字嘛，那我爸就从那里面去抓了不同的组合出来，他觉得有感觉，然后呢再去配对下一期可能会开什么号码出来，所以我爸就都会这样，他都会自己去俩白这样子。可是呢我爸他的个性是他喜欢俩白，可是他不太会去签，所以呢是哦，对，他就是纯粹抓乐趣的，他喜欢参与但他不签，对，他是抓了之后呢，然后譬如说这期开出来看自己抓的准不准，可是他都不太会去签。那我妈呢，我妈他就刚好相反，我妈是会签，可是我妈不会去参考我爸俩的白，因为我妈呢相信他的直觉。那讲到这就很好笑，所以就像刚才讲的嘛，就是有在签牌的人，任何的一种征兆都是他们签牌的灵感。然后你看哦，在三十几年前那时候正流行，可是呢一直到2008年，那时候那一年刚好是老鼠年，我生小孩，那时候已经没有那么流行了。而且呢你知道要签这种什么六合彩啊，这都是 under table 的嘛，不是合法的，所以都要找周桃签牌。那我有一个金伯，他是抓咖，就是呢我们南投如果你要签这个牌，你不是随便就能签，你还要找对人去找他签，你才有办法去玩这种地下的六合彩这样。对，那时候因为我生了我女儿嘛，我就很开心打电话啊，跟家里面娘家就是报平安，然后就说生女儿的话是数字是，对，很好笑。那时候我妈就说几点几分生的，因为生的日期他们一定知道嘛，当天他们就会知道了，年份也知道，他还特别问我说他是几点几分生这样子。好，那比如啊我女儿是2008年那一年生的嘛，然后呢比如说日期是6月2号，然后几点几分，我说就9:38。那我就我妈就很认真，安尼哦，空九三半，然后6月2号嘛，空六空一这样子。然后他说老鼠年，老鼠都是空一的这样子，因为老鼠是排在12生肖的第一位这样。就想不到我妈真的就把我女儿的那个出生年月日时就拿去签了六合彩，就去找我们那个金伯。那总共是5个数字嘛，年月日时然后分嘛，是，对，就5个数字。那5个数字呢，我妈那时候我听她讲，她说她去签的是2星冷车，是不是是叫冷车，然后她的玩法就有点类似你2个数字是一碰去做一个组合，所以她5个数字呢总共可以签10组。10组，那1组就是100块，就2个数字一个组合就是100块。那时候我们那个金伯就说呢，你签10组我可以帮你打8折。所以我妈呢，她就花了800块签了5个数字，然后10组这样子。那其实我们跟现在那种就是合法的什么彩券比起来，我们彩券顶多是花50块嘛，所以对我妈而言，她会觉得其实花800块算是蛮大的赌注。可是你知道吗？那一期真的开出来啊，我妈她丢一捧，就是说她里面刚好组合出来的2个数字是一模一样的哦，丢一捧哦，就中了5300。不无小补啦。可是那时候我们就说，哈妈，你一周加签100块，干嘛收少？因为呢，他如果一组是签200块的话，他等于他有几捧，他就是翻倍的，他就是等于奖金就是10000多，就破万了。对，所以呢，后来就是把那个小孩的出生年月日时跟分拿去签牌这件事情，就在我们亲戚之间流传。我妈更妙，就是说，她说那其实那时候刚开始在流行那个六合彩呀、大乐透的时候，是就像我刚才说的嘛，任何征兆都是他们签牌的灵感，梦境啦，或者白天看到的啦，对。或者是听说的啦，什么都可以嘛，对不对？对，甚至像那时候我们家旁边有一个土地公庙，我印象超深刻。我那时候国小而已嘛，就有一阵子都会有一群人围在那个土地公庙的那个案桌旁边，去看那个香灰会不会浮那个数字出来。是，就叫西明变明白这样。那我妈那时候很妙哦，她是说呢，她那时候有一个很红的连续剧叫做《隔壁亲家》，是老三台华视在播出的。是，那
那个 Gaba 情歌就是两个好朋友，然后呢又是刚好是邻居，那因为感情很好嘛，啊都结婚了，所以呢就会指腹为婚。嗯，好，我老婆如果生了儿子，你老婆生了女儿，我们就两家结为亲家这样子。就谁知道说里面有一个叫臭皮熊的哈，他呢生了三个女儿。臭皮熊，粗皮熊、啊。对对，那另外一个叫九龙伯啊，石龙伯呢，是他的好朋友嘛，刚好生了三个儿子。哦，那臭皮熊就会觉得说，哦，我呢哇。撩急呢，我生了三个都女儿，全部嫁到你家，然后你生了三个都儿子都坦丢这样，然后后来就是因为有这样一层关系，就心里面不平衡，然后又是亲家又是邻居，所以嗲嗲都会玩 game 嘛，然后就是会有一些争执，会有一些吵架的一些剧情出来。那我妈就说，有一次呢，就是这个臭皮熊跟这个九龙伯啊，两个人搁在玩 game， 结果那一次哈就是有打架。打得比较凶啊，就受伤就住院，你知道吗？嗯。那电视就拍说他们住院的时候就住107号房，107号病房哦。你知道他就看到这107，他记下来，他就去签那个迪拉莎，我还很清楚那个术语叫做迪拉莎。那个签迪拉莎就是类似像现在的那种精彩539，就是你三个数字要一模一样，你就可以中奖。嗯，那我妈就签了107的迪拉莎。嗯，结果那一次真的就是开107出来，30年前中多少钱？30年前就中了7万块。30年前7万块，现在应该60-70万也跑不掉了啦。真的。对，就超有偏财运的。来，周云君老师，老师请教我们一个可以自己 DIY 简单的求财法。哦，来，黄永福老师，测字占卜，未来一个月我在哪一方面能够求得好运？好，我们要求得好运，要闪避凶灾。嗯，我们今天的字面是这四个字，闪避凶灾，四个字里面选一个字来测看看。那请现场的贵宾、还有老师、还有观众朋友，你也来选哦，选一个字来测看看，未来一个月我在哪方面能够求得好运。周云君老师，老师请教我们一个可以自己 DIY 简单的求财法。好，我们来教观众朋友大家来做一个简单的那个求财的方法。但是记得哈，因为我教的方法不是每个人都会一定会能够求到财，因为人的福气不一样。但是如果说你觉得老师的方法还不错，你就跟着做，因为也不了什么急，因为没做就没机会，那有做就有机会。再来说，如果你真的能够得到一笔财，我们说不一定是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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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五三九那些东西，如果说你真的能够得到一些财，做一些小小的布施哈，那这样子的话，可能你的财会源源不断的来哈。来，我们来看看哈，我们来准备一些东西哈。万年青一盆哈，万年青就是那个第一个一叫万年青哈，万年青一盆，对对对，盆栽哈，或是花瓶。如果说你，比如说你有盆栽，盆栽就是土的嘛，那或是有水的，就是里面是用水的，那自己去摘的都可以哈，是水的或是那个土的都可以哈。再来就是一个那个叫什么黑笔，哦，就是那个。黑色的笔跟黑色的卡纸，所谓的黑色的卡纸就这样子，顶顶这叫卡纸，那还有一支黑色的笔，那再来就是胶带，这个胶带双面胶，其实也没什么，再来就是台灯一个，就是一盏台灯出来了，1.5九个台灯，那我们做的方法就是说，我们在黑纸上面用黑字。黑笔写黑字，那为什么要黑笔写黑字？因为财不露白，所以我不给人家知道。我虽然很爱钱，但是我也不想让人家知道我很爱钱。所以呢，我是黑纸写上黑字。那这些字是写什么呢？中间写你的名字，哦，你的名字。譬如说我要写我的名字，我不能写着说 Yuki 要求财，不是哦，是写周应君要求财。好，再来就是在你名字的旁边哈，这可能就是有点你要写的财艺利禄是这样子写，财艺利禄
哦，这样子四个字叫财艺利禄，那就是表示说我希望能够财艺利禄跟着随身，好，那我是黑纸写上黑字哦，哈，再来就是还要再写什么，四方来财。写完了以后，我要怎么做呢？我这不这个黑笔哈，在这上面，其实这观众朋友没有看到，我这上面是有写的，黑笔写上黑字。那我再来就是用这个黑笔，我从这个四方的地方，就是这个最外面的这个地方哈，我画圈圈哈，就这样子把它画进来，啊，顺着时钟这样子一直画，把它圈进来。好，来。观众朋友看到了哈，是我把它圈进来，那我要这样子哈，不断哦，我这个是已经断了，我要给观众朋友看哈，所以我就不断这样子把它圈进来，以后顺时钟这样子哈，一直把它绕，一直画圈圈，画99圈，就不动，我就不要断哈，我一直把它画圈圈，一直把它画圈圈，就是这个笔在纸上面一直画圈圈，一直画圈圈，画99圈，自己心里默念。好，四方来财，四方来财，心里默念啊，99圈。为什么要99圈？就是因为我要99发财。我这个花99，对，我这个财不是你花一次，我要99常常花，而且花了财以后要99，还很能够锁住它，就是锁住这个财。所以这个是我刚刚这样子示范，但是要画99圈，一直画，好。整个把它画满的都没关系，这样子一直画，画到中间来，是由外往内，对外靠去探极，探灯的单刀，一直把转进来，这个叫转进来哈。好了，转好了以后就这样子，我这已经做好了嘛哈。好，那你把它怎么样对折？对折就是我的财已经进我的家门了。好，再对折。哦，这就已经这是两个对折，两个对折，它就表示说我折进来，捏起来，我就不走不掉了哈。再来，我们就拿这个我们刚刚讲的胶带哈，就把它贴在上面，这个是可能就是双面胶哈。来，再来你刚刚的那个万年青的盆栽，或是那个花盆，你把它折在下面。尽可能的，这张纸是在比这个盆栽的底部要小，一定要在里面，因为我这个可能就是杯子，示范一下，那它在里面，就是要在里面，你看不到，那把它这张双面纸、双面胶，把它贴在这个下面，就这样子好，那放在你们家的客厅任何个地方，不一定要财位，任何地方都可以，因为你要方便你的一个叫什么台灯。刚台灯，我们就是要照着这个万年青，因为要让你的财、你的心意，万年青一定要发展，要发达，要展现出去，所以用这种方式，它是活的，所以它才能动。那动就是能够让你财艺利润四方来财。哦，你做就有机会，但是不是每个人都啊？那我折，有时候有我老师教的方法，那有时候就是说，有的观众就会说。啊，你刚刚也无路用，无好。我跟你讲，有很多人告诉我，老师谢谢，我照你的方法，我真的赚到钱，因为曾经这样子做过。但是问题不是每个人的福分都一样。但是如果说你觉得说啊，这样没开这么急，那你就可以去做。那你只要有做就有机会，因为每个人的福分不一样，对，说不定人家赚10块钱，或是赚100块钱，说不定你是赚10万块，你是赚100万都不一定，因为每个人的福分是不一样的。而且每天看到他要有那个欢喜心，对，跟那个祝福心，哇，好棒哦，谢谢你，我今天要赚钱了，你不要走过来走过去。拜托，你怎么哇？看你做法是尴尬的，你看，哦，真的真正不好。对，老师这边讲的是求财，对不对？对。哎呀，我们还是人嘛，对不对？哈，还没有到修行的时候，所以要求的东西很多。有人要求财，有人要求子啊，有人求子就说一个就好了。可是有人福报比较大，他就可以得双胞胎。我们这边问一下杨登科老师说。新竹的宝山村有一口神秘的双胞胎水井，让当地生了很多双胞胎啊。这个水井在老师，这不是台湾民间故事，是现在就有。对，现在就有啊。现这个就是现在的照片啊。哦，哎，
所以应该是说这个新竹县宝山村这个地方呢，它有一个很有名的这一个双胞胎井。那这个井造就了附近成为台湾双胞胎最多的一个村庄。那在2009年的时候，我跟友台去录影采访嘛，那时候那个里长啊，就把他们当地的那个双胞胎的情况稍微调查了一下，至少二十五对双胞胎，25对双胞胎，哇，很多哎。那它奇特的地方是什么呢？连那个外县市的那个员警调来这派出所工作嘛，然后在这里结婚生子哈，就生出了双胞胎。哎呦，然后那个警察家里是没有双胞胎的那种基因的哦，他们家里都没有那种，结果来这里就生了双胞胎。连那个幼稚园的老师啊，就是来这里工作嘛，后来在这里结婚生子哈，居然也生了双胞胎。那他的这个地理风水是怎么样？我大概讲一下哈，奇特的地理风水哈是这样子哦，这个就是双胞胎井在这里啊，我们现在 Google 就可以找到，是不是？对对对对对，哦哦哦， Google 上面就有了。新竹宝山乡双胞胎井。对，然后呢，这里是一个新湖路一段，然后新湖路二段这个交叉口就在这边，然后这个桥叫做枫桥。你从这里看的时候，这里从这里看一个人，从这里看一个人，就等于两个人，不是双吗？这个是路况哦，因为它这里有一个枫桥。是，那其实哈，这还不是重点，它有一个重点就是说，我们在地理风水讲的这个，人家讲的这个先天水管丁，后天水管财，所以丁人丁要旺，就是要丁水，丁水了哈。所以这里其实因为这个卫星地图关系没有选项，这里是有一道水，然后这里有一道水，然后交在这个地方，而且那在这里是有显现哦，这里有一个比人还粗的这个自来水公司的那个大水管，有没有？又从这里横跨下去，增强了那个颠水的作用，所以在这里出了什么呢？有双胞胎，有三胞胎，现在这个景点变成人家那个不孕的啦，或者是想生双胞胎的。就来这里求了这个刚才那个井水，有没有？是求捞上来喝一点，是不是？对对对对，就是那个夫妻把那个井水捞上来，然后带一瓶回家，夫妻两个人喝，慢慢喝。对，有很多灵验的就会回来答谢嘛。来，黄永福老师，这次占卜未来一个月，我在哪一方面能够求得好运？我们要求得好运，要闪避凶灾。我们今天的字面是这四个字，闪避凶灾，四个字里面选一个字来测看看。那请现场的贵宾、还有老师、还有观众朋友，你也来选哦，选一个字来测看看，未来一个月我在哪方面能够求得好运？请喽。来，杨老师，闪。好 ，Yuki。B。我也来避。避。我也来避。我要避。大家都就死了，我也要避。全部都是避了哈。那观众朋友，你是不是选好了？凶跟灾谁敢选呢？没有，我们看答案。好，我们先从灾开始来揭晓。灾呢，现场没有人选，但是观众朋友，如果你是选灾的话，答案是什么呢？答案是恋情火热。共筑艾巢，哎呦，对啊，上面是巢的开始啊，下面是火热的火啊，所以当然是这是感情方面有得好运，80分。好，其次是凶也是我们现场没有人选，但是观众朋友，如果您是选这个字的话，答案是什么呢？答案是事业出色，东山又起。那当然是工作方面，90分，哇，都很不错。好，我们看一下，跳过来这个避太多人，我们最后来揭晓。好，看一下闪，闪是杨老师选的，是。还有观众朋友也是选闪的话，答案是揪出小人，云开见日。把这个小人拿掉嘛，所以当然是人际关系方面也不错。好，最后
师，其他我们全部都是 B 了哈。哎呦，观众朋友，你也是选这个 B 的话，答案是什么呢？答案是财神同游，赚钱成 B。 哦，这个是上瘾的啦哈，赚钱越多越好，所以钱财方面100分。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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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黄老师，哎，谢谢来宾，感谢您的收看，祝大家好运，拜拜。